众所周知，开心锤锤为了对抗外敌入侵锤星，便习得了各式各样的变身形态，更重要的是每一种形态战斗力几乎都能突破天花板。那么不废话，我们这就来盘点盘点锤锤的变身形态。第五名，索尼克超加速形态。在锤星夜晚大范围的停电情况下，锤锤直接可以通过超加速奔跑制造出电力，为城市持续发电。第四名，闪电侠形态。锤锤在下课铃声响起之时，瞬间开启了闪电侠形态，以超光速的速度夺得了奔跑回家的第一名。锤锤也是真正做到了什么叫做上课风都吹得倒，下课狗都撵不倒。第三名，火影形态。锤锤在打扫房间的时候直接开启影分身之术，立马便得势半功倍，房间也打扫得崭新如初。第二名，各种超人形态，比如瞬间秒杀灭霸的锤星108位超人形态，还有手拿召唤器变身光之巨人奥特曼形态。第一名，超级赛亚人形态。锤锤直接从超皇阶段进化到红发超级赛亚人之神，这时的锤锤即使面对众多的外星力量，一个元气弹对方瞬间化为乌有。第零名，服务器之主形态。这时的锤锤手拿钻石剑，身骑末影龙，战斗力直接拉满，任何阻挡锤锤的敌人只需一个清除指令，直接 BBQ。 第000名，终极曼哈顿博士形态。这是一个拥有量子之躯而且全知全能的形态，变身后的锤锤只需一个响指，锤星直接当场爆炸，双手一合又能立马恢复，这操作简直就是强到离谱。那么最后小伙伴，你们还知道锤锤有哪些形态吗？可以留言评论区哦。最后感谢大家收看，我是大同，咱们下期见。